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尤玛老师。那在2017年已经结束了的现在呢，那不知道你去年设定的一些目标，不知道是不是都已经有完成的？梦想完成了几件呢？那在2018年新的一年开始，那我们就可以来帮大家测一下，在新的一年里，你在哪方面你可以梦想成真？我们一样有5张牌可以让你去做选择，那大家可以用自己最有感觉的去做选择哦。好哦，那我们抽到第1张牌的朋友呢，这张是我们的圣杯2。从图面就可以知道说，它就是有两只猫咪，然后就是互相拿个杯子，深情款款的看着对方。那就是告诉你说，也许你可能在以前可能在人际上面来讲，比较不知道该怎么跟人家沟通的话，那这张牌就是在告诉你说，你可以跟对方坐下来，好好的可能喝一杯茶，喝一杯咖啡，然后透过聊天沟通的方式，让彼此都可以知道对方的想法。然后这样也可以增进你们之间的感情，可以让你们就是也许可能工作上来讲的话，也是一个进展。所以在2018年来讲的话呢，你可能就是在人际上会让你可以美梦成真哦。抽到第2张牌的朋友呢，这张是我们的金币8。金币8的话呢，就是你是一个拥有技术层面的一个人，可能在工作上面来讲的话，你非常有自己的想法。那在今年来讲的话呢，也许你可能会有机会可以继承家业，因为你技术已经达到一个纯熟了。所以，那或者是你可能想要自己出来创业的人，抽这张牌的你都很适合哦。所以在2018年在创业部分来讲的话，可以有美梦成真哦。那抽到我们第3张牌的，这张是我们的星星牌。那抽到这张朋友的你呢，也许你可能平常工作上就是一个很有创意、很有想法、很有灵感的人。那也许可能之前这些想法比较不容易被接受。那在2018年抽到这张牌的你非常好，你可以利用晚上的时候，好好的去将这些想法、这些创意去好好的去整合一下，然后好好的应用在你的工作上面，那让这些灵感啊、创意啊，在今年都可以得到一个梦想成真的一个实现哦。抽到我们第4张牌的朋友呢，这张是一张宝剑4。那抽到这张牌的朋友，如果你刚好碰到要考试的话，那非常恭喜你，非常容易就是会上榜哦。那不管碰到什么样的考试，今年的考运都是非常好的。所以在2018年这张牌就是告诉你，你在考运上面可以梦想成真哦。好，那抽到我们第5张牌的朋友呢，这张是我们的权杖6。这张牌呢，可能是一个团队上的一个领导者，或者是你可能要领导一个 team 啊什么的。那看起来你觉得你很怕自己做不好，就是感觉上比较没有什么自信心。那不用太担心，因为这张牌告诉你呢，你会有一些贵人会帮助你，所以会让你不管碰到什么样的问题呢，都可以就是迎刃而解啊，然后所以你就不用太担心。那所以在抽这张牌的朋友呢，在2018年你会有贵人，然后在梦想上帮助你。今年不管做什么事情上面来讲，都可以美梦成真哦。好哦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5张牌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片的话呢，也可以帮我们按赞加分享，那也可以找朋友来一起来测一下哦。